老鹰、秃鹰、河马、潘达、下面有 husky、鸭鸭、企鹅、喵喵喵、teddy bear、大嘴鸟。我小时候最喜欢大嘴鸟了，因为很漂亮。有很多的石头，有很多的星球。水晶塔、黄水晶、打磨过的石头，还是石头。三叶虫，哇，一个三叶虫要10000多块。化石，菊石。